有休闲日记，中南海一尊开道车，每天坚持游泳1000米，吃饱了没事干，学习牵挂指点江山，首页照片洗涤，叔叔说欢迎你，微微说书中不提及，善意查查你的 IP， 当个聪明是你福气，别躺平赶紧个规定，胡锦涛江泽民和我比算什么书籍，说法。